好，大家好，今天又有开箱哦。今天跟了一个朋友一起来这里开箱。好，我们来一起看一看吧。啊，累不累？累不累？不累不累。嗯，披星散哪啦？布加散哪啦？累。今天要开的是一个很特别的，哦，是叫做 A t o w 的一个东西。 Hôm nay còn có chút mây mưa nữa. Được, giờ chúng ta sẽ xem cái trang có thể nhìn thấy được cái trang phục của các Hmm, macam ini ya. Lah. Hmm. Oh, eh, mini kilo ah. Ha? Saya pun tak tahu leh. Di sini ada tulis. Kilo apa? 0.7. Oh, tak ada. Hmm. Eh, boleh lah. Tu kira lah. Hmm, boleh. Buka. Lah. Saya pun tak tahu Pak, macam mana. Saya <laughs> ada tengok video lah. Kena pack itu four corner dulu. Ah. Ya lah. Ada. Oh. Pack dulu ah, lah. Ah, pack dulu. Pack baru baru tolak hall. tengah terus dia diri ni. Cuma itu tiang lah, kena ada different lah Dia ada dua, dia ada empat tiang hmm. Dua pendek, dua besar Oh, ini ini apa? Pintu ah. Bukan bukan kan? Itu cinema apa apa? Oh, screen lah? Screen screen. Oh, ada satu ada satu tu. Itu wayang ni, wayang petak ni. Oh, boleh oh, lihat. Awak oh, oh, ada itu kontraktor sudah ada. Wah. Oh. Biasa hantam dekat kemah saja. Oh. Jadi dua tiang besar punya tengah. Allah, oh, tinggi sangat ah. Itu pem 4. Ini oh, besar dia. Oh. Oh. Okay. Okay. 用了大概十几二十分钟的时间，把这一个挪克的这个 A tower 给搭起来了。但是整个搭建过程竟然没录到。但是跟大家做一个简单的介绍吧，这一个就叫挪克 e 尔。a 这个是中型的这一个大小，是一个像三角形这样的一个只有外帐的一个帐篷。还有很多的这些风绳，我们都没有把它给。 拉上来，但是整个搭建过程是非常简单的。首先先把这一个四面的这个角先给啊、呃、钉上，然后再把用那个天木杆把它撑起来，大概就是这么简单而已。好，我们看一下内部的构造吧。嗯，好，所以前面就是有这一个门庭哦。 所以这里就用这一个，我觉得这个应该是两米的这一个天幕杆，两米的这一个是铁质的天幕杆，一二三四，四节的这一个天幕杆，大概是两米吧。好，我们看一下这里，这里就有拉链，其实晚上的时候就整个是能够封闭起来的，就是一个 A 套。好，看看里面吧。 然后其实左右这两个门也有一个拉链，其实就可以打开。然后中间的这一个主干呢，大概是我觉得应该是二点四米的高度，这个是一个铝的一个天幕杆，四节的，而且这里就有一个可以挂这一个灯的这一个挂钩。所以整个构造是蛮简单的，就是一个内帐，一个 A 型的内帐而已。嗯，里面就有这一种，这一个袋子呢就可以用来把这个左右的门。 给打开，所以就是左右两根大概二点四米的杆，然后打开的话情况就是这样子喽、嗯。往后看一点，非常这个屋檐也非常的高大，是两米两米多的高度。嗯，就是一个尖尖的这个屋顶。好，我们再看一下这些细节的部分，嗯、像下面呢就是这样。 这里有一个绑带连接到这一个地钉，四个重要的角呢，就有一条比较大的这一个绑带，有一个铁的挂钩，然后这一个地钉也是比较粗的那一种。好，左右的这两个门是可以打开喽，等一下我们打开看一看吧。四个角，然后有很多这一种封神的这个拉点。好，就有这个几个这个内内切海的这一个标志了。 嗯，非常简单，但是也很实际、很好用的一个帐篷，漂亮吗？价格大概在一千块马币左右哦。嗯，高度非常的高，我站在里面的话，这个屋檐是完全动不到头的，大概应该是两米左右吧。如果拉得紧一点的话，在中间这里的话就非常高了，手举起来都还动不到这个屋顶。 所以大概是我猜测，应该是二点四到二点四米左右吧。好，哇，这个旁边的这两个门都是有拉链可以打开的。如果你把它卷起来的话，就是一个很通风的一个帐篷哦。大概就是一个这样子的一个 A 字形的这一个帐篷。 整个重量呢大概是十一公斤左右，十一公斤，也不算太重，所以里面的空间都非常大，所以就非常的自由可以摆设。它的宽度跟长度，等一下在字幕里跟大家说明一下，还不记得。<laughs> 好，这就是挪克的 A Tower 的这一个中型帐篷。 如果是大型的那一款，几乎可以把一整辆 SUV 或者是 Four 百 Four 直接停在里面哦，就是让车陪你一起露营的概念哦。好，今天的介绍就到这里喽，谢谢大家。喜欢的话记得记得订阅、留言、分享、点赞哦。这里是阿润才的生活频道为你带来的露营用品开箱。今天有点毛毛雨，但是很庆幸能够成功的把这个帐篷给打开。